消费12.98块9毛8。一个有一斤呢？多少？不下它。惠民市场让您买的放心，买的舒心。在德克士里边啊，我最喜欢吃的就是照烧鸡腿饭，但每次吃的都不过瘾呢。今天咱们自己就做一次照烧鸡腿，好好的捞它一顿。剔一下骨头。给这个胖乎乎的鸡腿松松皮子，让它更好的入味儿。用刀背把这个鸡肉打散，腌制一下鸡腿，姜、葱、小半勺盐、料酒、半勺胡椒粉，右手抓匀，蜂蜜三勺。生抽6勺，料酒6勺，蚝油1勺，老抽1勺，水10勺，搅拌均匀，少倒一点底油，翻面，刚才那个锅太小了，换一个大锅，放入调好的照烧汁。小火焖10分钟，还没用完。